各位嘉賓，慶祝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73周年升旗儀式現在開始，護旗方隊進場，請大家保持站立。各位嘉賓，慶祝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73周年升旗儀式現在開始，護旗方隊進場，請大家保持站立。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flag raising ceremony to celebrate the 73rd anniversary of the founding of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now begins. The flag party marches on. Please remain standing.早晨，行政長官，護旗方隊及儀仗隊已經準備好。開始。请各位面向国旗同区旗并肃立。请各位面向国旗和区旗并肃立。Please face the national flag and the regional flag and stand solemnly.
升国旗和区旗，奏唱国歌。向国臣敬礼。请来不愿做奴隶的人们，把我们的血肉筑成我们新的长城。中华民族到了最危险的时候，每个人的脖子发出最后的吼声。起来起来起来，我们万众一心，冒着敌人的炮火前进，冒着敌人的炮火前进，前进，前进，进。立本！现在护旗方队同仪仗队步操离场，请各位嘉宾留步。现在护旗方队和仪仗队步操离场，请各位嘉宾留步。Would all guests please stay while the flag party and the guard of honor march out?The flag raising ceremony has concluded. 行政長官鄺麗將先行離場，其他嘉賓請隨後沿大堂扶手電梯前往香港會議展覽中心三樓大會堂參加國慶酒會。行政長官鄺麗會先行離場，其他嘉賓請隨後沿著大堂電動扶梯前往香港會議展覽中心三樓大會堂參加國慶酒會。The Chief Executive and Mrs. Lee will now depart. Guests, please follow and take escalators to the Grand Hall at Level 3 of the Hong Kong Convention and Exhibition Center for the National Day reception. Thank you, everyone, for joining the ceremony. Thank you, everyone. Thank you for attending the flag raising ceremony.
各位嘉宾，行政长官李家超抗礼进场，请起立。各位嘉宾，行政长官李家超抗礼进场，请起立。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Chief Executive, the Honorable John K.C. Lee and Mrs. Lee have arrived. Please rise.请就座，请坐。Please be seated. 各位嘉宾早晨，欢迎出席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3周年国庆酒会。在酒会开始之前，我哋好高兴邀请到青年二胡演奏家陳碧森聯同中西樂小組為大家送上一首充滿特色的組曲，請各位細心欣賞。各位嘉賓早安，歡迎參加慶祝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73年國慶酒會。在酒會開始之前，我們很高興邀請到青年二胡演奏家陳碧慶和中西樂小組為我們送上一曲非常具有特色的樂曲，请各位慢慢欣赏。Good mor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the National Day reception to celebrate the 73rd anniversary of the founding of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The reception will start soon. Before that, we would like to present a music performance by young local erhu player Chen Pixum and her Chinese and Western music ensemble. Please enjoy.
多謝二胡演奏家陳碧珍以及編曲和演奏鍵盤的嚴麗行、揚琴賴應斌、大提琴譚聰和鼓手張家豪，為我們帶來四首經典《金蛇狂舞》、《闖將令》、《彩雲追月》，加上賽馬所編成糅合中西樂而且充滿特色的組曲，為酒會揭開序幕。相信大家都可以由他們既輕鬆又澎湃的音樂看到香港一直以來中國傳統和西方共融的特色。他們希望透過熱鬧歡騰的氣氛和台下的觀眾一起分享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73周年的喜悅。再一次感謝二胡演奏家陳碧慶以及編曲鍵盤演奏嚴厲行、揚琴賴應斌、大提琴譚聰以及鼓手張家豪，他們把金蛇狂舞、闯将令、彩云追月及赛马融合改编成一首充满中西特色的乐曲，为今天的酒会揭开序幕。相信大家都可以从他们轻松又澎湃的音乐当中感受到香港一直以来将中国传统和西方共融的特色。他们希望透过热闹欢腾的气氛和台下的观众一起分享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3周年的喜悦。Thank you, Erhu player Chan Pik Sum and our Chinese and Western music ensemble, including arranger and keyboardist Johnny Yim, Brian Lai, Yang Qin, Tan Chong, cello, and Steve Zhang on drums, for kicking off today's reception with a wonderful performance. Their arrangement of Chinese classics, including Wild Dance of the Golden Snake, Theme of the Pioneers, Colorful Clouds Chasing the Moon, and Horse Racing, for a mix of Chinese and Western instruments,marks the 73rd anniversary of the founding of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各位嘉賓，慶祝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73週年國慶酒會現在開始。各位嘉賓，慶祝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73週年國慶酒會現在開始。 Ladies and gentlemen,The National Day reception to celebrate the 73rd anniversary of the founding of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now begins. 请行政长官李家超先生同各位主礼嘉宾移步主礼台前。各位嘉宾请起立。请行政长官李家超先生和各位主礼嘉宾移步主礼台前。各位嘉宾请起立。Would the Chief Executive, the Honorable John K.C. Lee, and the officiating guests please proceed to the stage front? Would all guests please rise? Please 各位面向台上的国旗和区旗并肃立。请各位面向台上的国旗和区旗并肃立。Please face the national flags and the regional flags on stage.And stand solemnly. 奏唱国歌。起来，不愿做奴隶的人们，把我们的血肉筑成我们新的长城。请行政长官李家超先生同各位主礼嘉宾移步主礼台上。请行政长官李家超先生和主礼嘉宾移步主礼台上。Would the Chief Executive, the Honorable John K.C. Lee, and the officiating guests please proceed to the stage?
各位嘉宾请就座。各位嘉宾请坐。Would all guests please be seated？ 请行政长官李家超先生致辞。请行政长官李家超先生致辞。May we invite the Chief Executive, the Honorable John K.C. Lee, to address the reception. 各位市民，各位嘉宾，今日我非常高兴，首次以第六任行政长官的身份出席特区政府举办的国庆酒会，同大家聚首一堂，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建立73周年。每逢国庆，我哋都一同见证国家发展一年比一年好，人民生活一年比一年富足。事实证明，中国人民以决心同埋意志，以智慧同埋力量，开辟咗中国发展富强嘅道路，创造咗经济高速发展、国家长期稳定富强嘅巨大成就。近年国家整体实力又到咗新台阶，国家经济总量去年突破114万亿元人民币，占世界经济比重超过18%。前年起，国家成为全球第一大贸易国，人民币去年跃升为全球第四位支付货币。在基建和科技领域方面，全国综合交通网的总里程已经突破600万公里，并且建成了全球规模最大的 5G 流动通讯网络。而在这一刻，国家载人航天工程的空间站组合体正在距离地球400公里的天空中翱翔，作为中国人的我们都感到无比骄傲。今年是香港回归祖国25周年，这四分一世纪以来，香港取得骄人成绩，虽然当中经历了不同的挑战和考验，但是总能够转危为机，愈强愈强。主要原因是一国两制为香港长期繁荣稳定提供了最佳制度保障。香港不论在开拓机遇以至抵御冲击，每一个关键时刻总有祖国作为坚强后盾。过去两年，中央颁布实施《香港国安法》，完善特区选举制度，落实爱国者治港，令香港由乱到治。今年初，香港面对严峻疫情，中央全力支援香港抗疫，内地专家组、医疗队火速赴港，铁路、水路直送物资，以至7日建成方舱医院，使疫情最终受控。这些护港情切的中国速度和民族关怀，每个香港人都历历在目，不会忘记。今年令我们莫大喜悦和鼓舞的，当然是习近平主席亲临香港，出席香港回归25周年的庆祝大会和第六届特区政府的就职典礼，并发表重要讲话。习主席7月1日的重要讲话成为了特区政府的施政蓝图。我会带领我的团队竭尽所能实践主席的希望和要求，不负所托。连续近3年的新冠疫情仍然困扰香港，在抗疫路上，特区政府不会躺平，
繼續努力管控疫情，會在風險可控的情況之下，同時維護民生活動，盡量讓社會有最大的經濟活力，維持香港的國際競爭力，提升發展動能。各位市民、各位嘉賓，香港現正經歷由治及興的關鍵期，我對香港的前景充滿信心，大家都應該為我們的共同家園充滿信心，因為香港擁有背靠祖國、聯通世界的獨特優勢，是無可取代的。香港是自由、開放、便利營商的國際大都會，是世界最自由經濟體，是國際金融、貿易、航運中心，是亞洲最大的國際資產管理中心，是全球最大人民幣離岸中心，擁有全球第一航空貨運量，是亞洲唯一擁有五間世界百強大學的城市。香港有世界一流的營商環境，低稅率，稅制簡單，地處亞洲心臟，資訊自由流通，基建發達，教育水平高，勞動人口富有生產力和韌力，香港有多不勝數的優勢，這些都是我們的自信所在，是我們的競爭力所在。踏入十月，我的施政報告籌備工作亦都進入最後階段。過去兩個多月，我和我的團隊多次落區，亦都經線上線下諮詢各位不同的意見，收到很多寶貴的意見，涉及不同的問題。我知道前路不乏挑戰，但我深信謀度於易者必得，是因於民者必勝。我和團隊必定不忘初心，牢記使命，為市民謀幸福，為香港謀發展。各位，就讓我們一同祝願祖國富強鄉盛，香港繁榮穩定，我們這顆東方之珠繼續發亮發光，我們為實現中華民族偉大復興作出貢獻。多謝大家。多謝行政長官。接住落嚟係祝願儀式，請各位嘉賓起立。依家有請行政長官同各位主禮嘉賓一齊為慶祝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73周年祝願。再次謝謝行政長官。接下來是祝願儀式，請各位嘉賓起立。現在請行政長官和各位主禮嘉賓一起為慶祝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73周年祝願。Thank you, Chief Executive. Would the officiating guests please join the Chief Executive to extend our best wishes for the 73rd anniversary of the founding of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Would all guests please rise? 讓我們一起以熱烈掌聲祝願國家繼續富強康盛，香港安定繁榮。讓我們一起以熱烈的掌聲祝願國家繼續富強康盛，香港安定繁榮。With our warm applause, may we wish our motherland continued success and affluence, and for the prosperity and stability of Hong Kong. 多謝行政長官同各位主禮嘉賓，請行政長官移步台下與嘉賓會面。謝謝行政長官和各位主禮嘉賓，請行政長官移步台下與嘉賓們會面。Thank you to the Chief Executive and the officiating guests. The Chief Executive will now meet with the guests in the Grand Hall. 為預防2019冠狀病毒病，請各位嘉賓繼續戴上口罩，保持適當的社交距離，同埋喺會場內切勿飲食。另外，大會今日亦邀請咗灣區外樂香港樂團喺大會堂前廳表演助興。灣區外樂係幫助大灣區11个城市建立社區管弦樂團以及旗下各類樂團嘅計劃，
目的是促進大灣區市民對古典音樂的欣賞和參與。香港樂團是該項計劃的核心樂團，大家稍後可以在大會堂前廳欣賞他們的精彩表演。多謝各位莅臨國慶酒會。為了預防2019冠狀病毒病，請各位嘉賓繼續戴上口罩，並保持適當的社交距離，並且不要在會場內飲食。另外，大會今天也邀請了灣區愛樂香港樂團在大會堂前廳表演助興。灣區愛樂是協助大灣區11個城市建立社區管弦樂團以及旗下各類樂團的計劃，目的是在促進大灣區市民對古典音樂的欣賞和參與。香港樂團就是這個項目的核心樂團，大家稍後可以前往大會堂前廳去欣賞他們精彩的演出。再次謝謝各位莅臨今天的國慶酒會。To prevent COVID-19, would all guests please keep your mask on, maintain proper social distancing, and do not eat or drink in the venue. Today, we have invited the Greater Bay Philharmonic Hong Kong Orchestra to perform at the Grand Foyer. The orchestra is a core orchestra established under the Greater Bay Philharmonic Project, which aims to support the establishment of community orchestras as well as other types of orchestras in the 11 cities of the Greater Bay Area to promote public appreciation of and participation in classical music. You may enjoy the orchestra's spectacular performance at the Grand Foyer shortly. Thank you once again for attending the National Day reception. Thank you.